劳动部劳动力发展署的高频平档分署进前请厂商来维护资料，煞无张伫害400多台电脑的资料拢无去。目前分署是确认到牵涉资安的资料是拢无外泄，经过抢救嘛已经甲9成的资料找倒转来啊。不过因嘛强调会来追究厂商的责任。 透过厝内底水电的修理，鼓励民众学晓水电技术的重要性。劳动部劳发所的高频平档分署透过影片的介绍，鼓励民众学晓水电冷冻等的技术。不过分署进前所发生电脑系统维护疏失，引起治安记录的情形。是因为我们的维护厂商在帮我们维护电脑的时候，作业不小心，然后就把我们低潮的资料给删掉了。那我们就确认，第一个，我机关的服务的系统呢是正常的。分署表示，厂商积极进行电脑资料维护，无涉及误删除同事的电脑低槽资料文件。但到同事要作业找无低槽备份的资料，陆续汇报情形，总共400多部电脑被删除。经过确认，服务设备甲系统无受影响，确认治安资料无外泄，已经抢救恢复9成资料。因应治安稽核的时候，那他就去想要把所有的电脑去做一些档案的清除。那他在下指令的时候，本来是要下清除所有的可执行档，下的时候不小心就下了一个指令去把所有的档案清除。治安专家认为，厂商在做系统维护时阵，无做好治安环境的检查，才地书下错指令，把低槽备份资料全部清除，引起治安记录。虽然研究场利用电脑工具进行每一台电脑的档案抢救，成本却真大，应该爱细致。分署是强调，会照合约也向厂商来救济。记者综合报道。